我陆尚英书，那个职业工会常务理事，啊，现任高雄市总工会理事，蔡龙辉。我对这届健保调整的问题，我表示极力反对。伊若讲，伊讲什么三万块以下，对咱职业工会无什么影响。我讲影响较是大嘞。以咱即马职业工会，大部分人拢到伫五十岁以上，啊，五十岁以上就是计划要退休的年龄。咱的薪资一定会较悬啦。啊，伊悬，哇，你三万块无影响，三万块以上就是有影响。啊，安尼啊，阮拄啊调调，所以讲我极力即健保的个调整敢起价，我非常的反对。如果若要较适当较好，就是讲即马的投保薪资就是43,900，这就是咱工会界职业工会界最高的迄个就是43,900。你开无爱讲决定讲五万块以上，敢来调整安尼，阮只个工会靠我当接受。如果咱政府若讲一直坚持讲要三万块，伊就要来调整，迄阮表示极力反对。以后可能阮高雄市总工会伫理事会内底，阮会联合咱理事来通过这个议案，啊，通知联合咱基层工会所有理事长啊，咱的工会带咱的会员出来抗议，做一个激烈的抗議。这健保啦我的会员啦咱出来拄着甚至来工会伫讲伊这个健保伊特别去种种的问题，其实阮身为一个基层工会理事长。阮面对的就是阮的会员，是你的家属。讲一句较坦白啊，有的会员来到会听伊咧讲话我讲就较粗鲁的，有的散家在用咧抹壁，依靠迄个钱去纳你的健保费啊。啊，所以讲健保是一个真好的制度啦，但是呢，政府啦你对这个健保你要调整安怎样？你要照顾到这些弱势。你讲像即卖烟品捐啊，还是讲中低收入户啊，种种的问题啊，尤其是烟品捐，这是一个较新的，也是一个福利制度啊。我是期望讲唔茫讲一个制度讲你某时阵当初人在申请，已经通过在案啦，而且这个案经过阮迄落个健保局来宣导，阮总工会感觉讲有需要。因为咱的基层的劳工，即个比较较伊较弱势者人真济啦，阮嘛是感觉讲即个代志的重要性，即个代志的重要性啊，所以讲阮嘛是毋敢继续来宣导，但是一宣导，阮的基层工会说啊会员，阮发现的问题讲哇，他很多是符合这个申请的要件呐，所以讲阮工会也是讲来，阮帮你服务，阮帮你填，帮你做表，甚至有诶，我讲啊，无你健保局，我变成大家拢在申请，你健保局当去提高你诶即个补助诶门槛。囡仔咧，迄落个政府咧办代志多呐，像囡仔咧办结果会啊，我讲安尼都不是很理想。所以讲，你一个政策，你规定是安怎？你实施落。本来就是要继续要做下去啊！如果你的经费不足，还是安怎？你要讲较充分，让咱的社会大众会当去了解。第二点，我要强调的讲，当初伊六月份这个案出来，到半年十二月底已经提出申请者的人，已经是可准在案，他的那个效期就是两年。你两年爱何人领？袂使讲你以后修正的这个法规比如讲你家庭的存款啊，有超过偌钱，你的利息收入超过10,000块，你就给剔除。但是你是12月3日以前申请的人，你这无剔除呢？无剔除，你已经迄落个可准在案啦，你要搁讲抽改，这个不合理啦，不合理啦！小弟刚刚讲到这，谢谢。